我跟你描述一个灵魂，它拥有不懈的青春。每当夜色降临，就会静静歌唱。它唱着一个新鲜的故事，里面的人们相互微笑。是不是每个夜晚都要这样，为了爱却用清醒交换呢？爱别哭，美丽世界的孤儿，可我的心，我的家在哪里，在哪里呢？我的朋友，轻轻地听，有个声音在说爱你，